上期感谢思云为我们提供吉米 Z6 投影仪 ，Testway 给出8分，而243位网友给出平均分6.68分，可能还是买个电视比较实在。上期华为 P20 Pro 趴出5400.9元，暂列啪啪排行榜第2。今天美美的女后期，先祝各位小伙伴6·1儿童节快乐！来自哔哩哔哩的小伙伴灰雨润说，吃我们的鲜花饼和不戴眼镜的效果是一样的。编导不戴眼镜吃什么都是一样的。来自 YouTuber 的小伙伴孙杨觉得女后期比鲜花饼小姐姐漂亮。继续夸，女后期会非常喜欢的。本期让大家感受一下什么叫新时代的便携式扬声器。感谢铁丝提供的 BOSE Soundwear Companion。BOSE， 这什么东西啊？听歌的呀！你看你的 QC30都烂成什么样子了，换这个试试。谢谢。BOSE 已经不用我再介绍了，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对 BOSE 都不会陌生。就我自己而言，也一直非常喜欢 BOSE 的产品，特别是 QC30，直到现在我都可以非常肯定地告诉你，那就是我到现在最喜欢的耳机，没有之一。不过喜欢归喜欢，这个戴了1年之后的样子确实有点惨不忍睹了。即便它不影响正常的使用，但总会给你一种再用几天就散架了的错觉。那么这又是什么呢？ BOSE Soundwear Companion， BOSE 最新推出的便携式扬声器，虽然和 QC30 的形状差不多，体型却大了几号。对，看上去就是一个缩了水的 U 型枕，自然重了不少。佩戴舒适度不会像 QC30 那样挂脖子上1天都没事儿，长时间佩戴会让你的脖子承受一定的压力，所以我的习惯动作就是这样，尽量让肩部去承受。因此建议最多佩戴2个小时，取下来让脖子放松一下。Soundwear 由2部分组成，音响主体和外面的。这个套子要怎么取下来呀？这套子刚开始的确给我带来了不便，由于充电口在里面，所以想插进去异常的麻烦。这时候你就会想着把套子取下来插，方便许多吧。不过取下来很难，套上去就更难了。于是我到线下专卖店请教了一下专业的小姐姐。据小姐姐说，这玩意儿的柔韧性非常不错，因此上套子的正确姿势就是这样了。
大家学会了吗？换个灰色的套子，质感丝般顺滑，比黑色舒服很多。由于大了一圈，因此它会比 QC30 更适配你的衣服，适配到在没有播放音乐、没有贴肤佩戴的情况下，你需要极其小心的地步，否则别人拿走了，你可不会有明显的感觉哟。相比 QC30 难按的开关键和配对操作，这次 Soundwear 将开关键和蓝牙配对分成了2个键，并且按压感觉也轻松了许多。而另一边则是大家非常熟悉的那3个按键，没什么好说的。Battery 40%. Connected to 连运的衣服呢？哎，刘姐，你听过这个东西了吗？没有啊，怎么了？这个东西啊，完全就是一个新的世界呀！啊？你听，是不是很屌？哦，好像是挺屌的吧？对。喂，编导，我不是让你帮我买一个能让脑器脱离自闭环境的耳机吗？你这个耳机怎么让它变少了呀？音质这么差还偏说好，我简直是看错你了。没吃药吗？哎，脑器，你这个东西这么垃圾，不要听了，我给你拿一个好的音响吧。不用，刚才是我的问题，现在你听。我做过很多次实验，让从没有用过这类扬声器的朋友使用，无一例外都露出了如此的神情。因为你根本无法想象，在旁边听这么一个破烂音质的东西，当你戴上之后，会带你进入一个全新的世界。哦，对了，伸懒腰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你希望音乐常伴左右，但却不想戴上耳机与世隔绝，现在可以如愿以偿了。这不是我说的，这是 BOSS 自己说的。没错，他可不是要带给你什么沉浸式体验的耳机。我特别不喜欢降噪耳机，那种闷闷的感觉啊，很难受。我就不喜欢戴耳机，听久了头就很昏。当我没说。哦，我就不喜欢听入耳式的耳机，我耳孔小，塞着难受啊。这下好了，戴上它，这些问题通通都不会存在了。明明是一个开放式的扬声器，却能给你带来无限的包裹感，犹如戴上了一个透气的头盔一般。不过，虽然它拥有扬声器的特性，但是真正感觉爽的也只有戴上它的人，而旁人的感觉嘛，所以它并不适合分享。哎，你怎么还带 QC30 呢？这玩意儿声音那么大，带出去不好意思啊。切！有些人觉得呢，带这个出街很不好意思，但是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只要你开到合适大小的音量去听歌，那么路上是不会有人一直盯着你看的，最多也就看你一眼，然后继续走自己的路。对我来讲，在非常安静的地方，室外1/3档的音量，室内1/4档的音量，非常的合适了。而距离我1 feet 左右的朋友呢，只能听到微乎其微的声响，根本不会有打扰到别人的风险。
当然了，如果在图书馆这种需要极度安静的地方呢，我肯定是不推荐大家使用的。那么在人多车多的大街上呢，由于非常的嘈杂，那么为了听清楚呢，你就需要把音量开到一半还多一点的位置。这个时候看似音量被提高了，但是其实你能影响到的范围依然是1臂的距离。为什么呢？因为路上有非常多的噪音在帮你打着掩护呢。这玩意儿啊，我觉得骑个自行车还行，那跑步就算了，容易掉。那么在公交和轻轨这样拥挤的地方呢，你就需要随机应变了。我的习惯操作是把手机拿在手里，然后悄无声息地调整音量。当你发现你成功引起别人注意时，下调一档音量，这就是最合适的了。然后呢，我发现其实，在轻轨上，即便你把音量开到1/2档以上，都不会有太多人一直盯着你看。为什么呢？因为在车上，很多人都是戴着耳机或者沉浸在自己的手机世界中，哪有心思管你的音乐是从哪里发出来的呢？说实话，这玩意儿不适合在嘈杂的地方使用，噪音太大，它不能够给你一个非常好的音乐体验，仅仅能够营造一个音乐环境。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耳机才是更好用的东西。哎，那万一我就想装逼呢？就想引起别人的注意怎么办？好办！快来看哦，快来看哦！我的颈上有个音箱，不得了哦！快来看哦，快来看哦！通过这样的特性，你也可以让自己成为一个自带 BGM 的家伙。说实话，这玩意儿的音质很一般，虽然继承了 BOSS 长久以来的低音感觉，并且拥有一定的声场，但是音质是无法和同价位的音箱和耳机相提并论的。因此啊，在我众多的使用环境当中，我觉得最舒服的就是在公园、小区或者家里这种比较安静和惬意的地方使用。算了，咱还是不要躺着了，难受啊。那照你这样说，它的音质一般，优秀的使用场景又很少，那很明显没有 QC30好嘛。但是从你表现出来的样子来看，并没有比 QC30差到哪里去呀。为什么呢？这个呀，你就要带上自己好好体会一番。I am, but still you want me. Stress lines and cigarettes, politics and deficits, late bills, overages, screaming and hollering, but still you want me.
降噪耳机将整个世界变为你生活的 MV， 也将你变成了孤独一人。而它则将生活的 MV 融入到世界之中，你也不会再感到孤独。续航给力，充满一次可以播放12个小时。就我平时上下班散步的时候用3-4天一充。当然，小雨天与音乐更配哦。那太阳天呢？热死你！除了音质和场景局限这2个缺点以外，在嘈杂的地方，通话也存在一定的问题。背景和人声得到了非常完美的混合，听着有点费劲。今天通过 VIC， 明天就投11票，记得给菊姐投票，一定要给王菊投票，谢谢。至于安静的地方吧，没有任何问题。对不起，菊姐粉丝不骂你，只用菊语讲道理。粉丝一句对不起，菊姐真的了不起。粉丝多说对不起，只为菊姐对不起。哦，对了，捎带一句，一些见不得人的事儿，咱还是不要用它了。要是让我知道是谁在我的本子上乱写乱画，我不打死他！然后七啊，你放心好了，我一定不会把你在女后期本子上乱涂乱画的事情告诉他的。还有一点遗憾，没有派对模式。倘若有，分享快乐就更方便了。值不值得买 ？BOSE Soundwear Companion 目前官方售价2788元。从音质的角度上来说，有点小贵。但是从体验的角度上来说，这种解放双耳还能有耳机音响听感的感觉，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因此，我们最后给出的主观评分9.0。哟，这么巧啊，你也听这首歌啊？趁着现在还没有多少人用这玩意儿的时候，赶紧体验吧。如果今后大街上都带着这个，那可就不是什么美好事儿。我再说一下哟，满199的朋友们，2种鼠标垫任选其一，金属的鼠标垫也有了哦。还没来得及带云南去看鲜花的朋友们，赶快下单鲜花饼，一口咬下去，花都看到起了哈，嘿嘿。还有通知一个事情哈，6月4号的晚上10点，我们 B 站直播。房间号545189，看6月5号凌晨1点钟苹果的开发者大会。那10点到凌晨1点那3个小时干啥子？女后期唱歌噻，嘿嘿。最后，淘宝评论上一条电视，汪号 JA86说宣花饼出人意料好吃，本人宣花饼爱好者也都是抱着试一试的心态买的，吃着口感鲜甜，有大自然的气息，饼皮也是松脆可口，喜欢。建议包装简化一点，节约一些成本，要考虑买来自己吃的铁丝，不需要如此豪华的盒子。那位小伙伴，给你们吃的宣花饼必须豪华盒子包装送给你们哈，那才对得起特斯特威的宣花饼哈。
嘿嘿嘿嘿。 Test V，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